雌性大猩猩 Coco 在失去了猫咪波尔之后 ，Coco 经常用手语表达自己的难过。帕特森教授为了安抚 Coco， 同时也满足 Coco 想要生孩子的愿望，所以帕特森教授给 Coco 举行了一场网上相亲，男方叫做杜美。就这样 ，Coco 很快就跟杜美见面了。Coco 在笼子里看到杜美，就一直在表示她很满意。但是在 Coco 跟杜美的相处中，依旧没有生育宝宝，这是为什么呢？经过专家的研究判断，低地大猩猩在大自然当中的交配结构，往往是一只雄性猩猩，有12只雌性猩猩作为配偶。而且更别说 Coco 面对的还是2只雄性大猩猩，迈克尔跟杜美，所以 Coco 也就没有了交配欲望。但2000年，迈克尔因为生病离开了世界。面对迈克尔的离世 ，Coco 更加伤心。森教授为了安抚 Coco， 把喜剧演员罗宾·威廉姆斯找了过来。见到他的时候 ，Coco 十分的激动，他们的初次见面就像是一见如故一样。但在2014年，罗宾·威廉姆斯在长期遭受抑郁症的情况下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帕特森教授把罗宾的死讯告诉了 Coco，Coco 再次承受了巨大的打击。而这一切的坏消息都是帕特森教授告诉 Coco， 那么为什么要让 Coco 一直承受这种坏情绪呢？我们接着看。